你握住脖子了，偶尔打一下。不是，我都没有见过女人打呼噜，知道吧？就是我从任何我那儿带孩子累了。哎，你累了，天天打呀？我可不是天天打。你只要不侧着睡，你躺着睡必打呼噜。我就窝着脖子了，肯定会打一会儿的。那这么说，我没见过女人长胡子的。我哪有胡子？你没胡子，你老用那个剃须刀干嘛？我哪有胡子？不是你，我没有见过女人长胡子的。你有病吧？行了，不闹了，又急了，真急了。我没有。嗯，行吧，今天就这样吧，就这样，不闹了，不拿德宽开辟了，一会儿真急了，真急了，我们不能接短了 ，I'm sorry。小比联盟下面真的没有了啊！我没接睫毛，我没有见过，贴的，我没有见过被人发到网上香奈儿急火攻心，长了一嘴泡的人，都让你们给气的，这泡刚剩俩，你看剩俩了。不，我现在身上的病，就是什么尿酸高啊，这个乱七八糟，就是这个什么打呼噜啊，就是戒了酒，健了身，嘎就没了，知道吧？就酒8+1的玩意儿，跟这个天天这个不运动这个可不行，你知道吧？行了，姐妹们。亲嘴是扎的。人家说了，你怎么知道别的女人没打呼噜？你看电视剧没看过别人？什么电视剧？朋友说的。不是，净问这种幼稚的问题。哪个女的打呼噜啊？我怎么没听说？看见了吗？紧张了，抠了一下鼻子。人在紧张撒谎的时候，有那些奇怪的小动作，就是知道吧？姐妹们，抠了一个小鼻屎。玩他妈福尔摩斯了是吧？知道吧？人在紧张和撒谎的时候，就容易有这种奇怪的小动作，知道吧？这样弄了一下，掩饰尴尬，知道吧？这叫什么？这样什么呀？真正的紧张，我是这么着。真正的紧张是什么样？就是直播这样。战术性喝水，其实没喝就撅了下瓶，叫战术性喝水，这叫。看我直播间这姐们多诚实，全是女的，我打，我真打，哥们儿，我真打，哪个女的都打。什么时候你见就这样，他抿一口，老点抿，这战术性喝水。哎，你看看你关注的哪个主播啊？他没事的时候老喝水。不，你就看以前那些主播打 PK 让人扎了心的时候，这样，尤其是那个。我特别喜欢的那个 Giao 哥，当时就这样，竟然侮辱完了，老这样，尴尬了是吧？那是谁不尴尬？那公屏上全是骂的，嘎，一天弄了4瓶水，喝那滋完了都知道吧？战术性喝水，哎，笑死我了！行了，姐妹们，我们关了啊，拜拜，姐妹们 ，I'm sorry，Good morning，拜拜。